还有我们在场的女同仁，还有各位朋友，大家晚安。好，我容许我坐着讲。那个大概两年前吧，那个吴坤庸嘛，就是我们这个就出这本书的真正的幕后推手，他跟我讲说他要出这本书，我就说好吧，早就该出这本书了，然后终于期待很久，终于出了书，然后大概几个礼拜前他跟我讲说要我来讲，然后他今天很客气，他说我是金壮派，应该是我是老一派的，对，看起来不是很老，可是我实际上我也教书快二十五年了，所以算是有点资深了。那卡缪大概是我过去十五年来一直很关注的一个作者，我拿他的文本作为课堂上翻译课的教材，我自己也翻了他一本书，叫他的最后的那个传记，他遗作叫做《第一人》。那包括我自己写了一本这个法文的生人论文，也就是看他的书。那为了整理那本书，大概花了我三年的时间，所以真的是闭关关了三年，然后终于有时候做梦的时候还梦见跟卡缪对谈，这是真的经验。那我今天的主题大概就跟大家做点分享，我想那个吴坤庸老师他希望我做一些文本上的一个介绍，那我想我就先介绍这一块。或许我介绍的过程当中，给各位在场的朋友一些想法或一些连结啊，等一下我们自由论坛的时候可能更有趣啊。那我今天的那个三个主题要跟大家报告的，就是说，一个是讲卡缪作品当中有关死亡这样一个主题的一个出现，以及说，卡缪在他几本书当中，这个我们讲说这个自露行销或者是暗度陈仓的去。提出他反对死刑的一些文本，特别把它扣出来，我想各位手上都有一些讲义可以参考。然后很快的就从我的个人的经验去理解说，卡缪作为一个人道主义者，他到底是什么方式的来看待生命，或者什么方式的来看待这个整个社会。那第一个我们提到的是有关这个死刑的部分啊，那死亡这部分啊，那我们都知道卡缪的生平，他大概17岁的时候就患了很严重的肺结核，那肺结核在那个时代是绝症，几乎绝症，也就没有特效药，所以卡缪在他的这个短短的41岁还是44岁的过程当中呢，几乎3-5年就要进疗养这个医疗，就是说去治疗，然后呢，事实上他每一次发作都非常的危险，都几乎是死亡边缘，所以他对死亡的这个。感觉是非常深刻的啊，所以这个可以跟大家从他的这个个人的生平当中可以了解。那卡缪有关这个死亡的，对不起，真的上了年纪了，要戴老花眼镜。那么有关死亡这个叙述呢，他大概在1939年啊，他这个因为他1913年出生，也就是他在27岁的时候。他就写进他的一本书叫做幸福的死，那幸福死是一个短篇文集，那他特别描述死亡这件事情是在那个短篇集叫做婚礼集，那这是第一个。然后呢他特别提醒一个事实，就是说人类对死亡这件事情知道的太少啊，也就不愿意去碰它啊，所以呢我们的不管各个国或者各个方面的文本当中都没有去特别去描述它，反正我们中国也是一样，死亡是个忌讳的事情，不要去碰它最好。所以他说这样是不对的，所以应该去正视它。那么我们罗列的这几个作品当中，也大概就是他最重要的几个作品，那个年代就是他出版的年代。那我大概整理成三个，一个是有关小说，那么小说包括《异乡人》啊，包括这个包括剧本在内，《卡里古拉》啊，还有《鼠疫》，还有这个。第一人有某个程度也叫做小说，那么他小说当中呢，事实上他是非常的厌恶死刑的，等一下我们的文本里面可以看到。那么第二个是提到他的哲学论述啊，就是1941年的这个《薛西佛斯神话》，跟这个1951年的这个《反抗者》。那么他在哲学论述当中，他提出一个观念，他说真正严肃的哲学只有一个。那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我们探讨人类或者的一些思想，那你没有去理解死亡的时候，你怎么可以去理解人类呢？
然后呢，自杀是一个你在哲学上的论述当中一定会碰到的死胡同，那干脆你就死掉算了，你就不要 去辩证那些哲学的东西啊。当然它是一个有点是激将法的方式来论述这本小说啊，来论述他的观点。那么他在1951年的反抗者当中，他的最后一篇提到南方思想，所谓南方就是地中海的一个思想，他特别强调就是说反抗与杀人这件事情啊，我们对社会不满，我们可以反抗，那反抗可不可以把人置于死地呢？啊，那当然是值得三，当然是不准啊，就不可以像那个我们所说的那个超现实主义一样，什么叫做前卫，就是拿了机枪到在街上去扫射人，那就是前卫。那就不是，那不是他要求的事情。那么有关他两篇社论呢，就是包括这个我们今天看到的这个《思索断头台》，以及他在1946年啊，发表在那个《新马来西亚》杂志的那个“不做受害者，不做刽子手”这两篇社论。那主要呢，就是拒绝让杀人变成是一个合法的东西。那这个杀人就是处死别人，这是他大致上很重要的一个观点。那我们看第二个，就是卡缪对死亡的这个反思啊。那我刚才提到，就是卡缪他的自身身体的一个特殊情况，因为他是每次都是濒临死亡，所以他对死亡的感受事实上是很深刻。但是大家也应该知道，在卡缪的年代也是欧洲大量死亡的时代啊，包括卡缪父亲，他在1914年卡缪2岁的时候呢，在第一次世界大战就战死了，啊，那他在小说当中，尤其在第一人当中，啊，因为他特别用一章去描述他怎么样认识这个他从来没见过的父亲，那他妈妈是个聋，基本上是半聋的一个不识字的一个文盲，那他跟母亲之间的特殊感觉跟感情，大家都写得很详细。那大家也都知道，第一次世界大战，单单法国就死了160万人，第二次世界大战，法国也将近死了80万人，啊，这都是他所经历的一个时代。那么到了1950年代末期的时候，那个卡缪他出生在阿尔及利亚的阿拉伯人要独立，法国不让他独立，那法国采取镇压，那么阿拉伯人死得很惨啊，尤其独立运动的这些人士死得很惨。那这些独立运动的人士有的就是卡缪的好朋友或者熟识的人。卡缪在他这个战后卡缪当然是欧洲，是法国非常重要的一个意见领袖，连戴高乐当时的临时总统都会召见他的。他也是社论的，他的社论，他的在那个战斗报的社论几乎每天抢着能看的，所以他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意见领袖。他也是尽他所可能的去游说，让这些被这个关起来的或者被逮捕的这些阿拉伯的这个自由，就说这些独立运动的这个主导人能够免于死。那事实上有几个案子是成功的，他替他们说下。那几个案子他还是没有成功，所以这是一个情况。所以不管他在1957年写出这个书，写出这样一个论述，事实上有一些脉络可循啊，因为他从早就很早就希望能够不要看到死刑啊，那这件事情我们必须要强调一下。那么对死刑的刚刚副主任也提到，对死刑的哲学思考啊，我们大概有几个方向跟大家做个分享。那第一个，我们提到这个形而上的这个反思啊，那卡里古拉基本上是一个暴君啊，然后他以杀人为乐啊，最后他自己当然也死了，那包括他挚爱的一个妻子也死啊，实际上妻子是他的乱伦的妹妹。那他说你要抱着死亡的挚，抱着死已经死亡的挚爱，就是你的亲人，那个感受你才知道什么叫做死亡啊，就是你要抱着你的非常喜爱的，包括你的亲人或者包括你的挚爱，那他死在你手上的，死在你的怀里的时候，你才知道什么叫做死。那当然他有点戏剧效果的去强调这个死，以及说强调他的暴虐啊。那么正与反当中呢，他是要求自己去正视死亡。那么在这个鼠疫当中呢，他用了一个比喻，他说这些可怜无辜的小孩，他也没犯什么错啊，那我们信仰的上帝为什么还让他死去呢？所以我真的怀疑上帝的存在啊！这么无辜的小孩，他只是染到病，他也没做什么恶端呢、啊，那为什么竟然这样子白白的死掉啊？所以他这是有一些形而上的一个论述。那么有关社会的思考，我刚才讲到说这是一个暴力的时代，
那么异乡人呢？异乡人大家都，我想很多人都知道这本小说，都看过。异乡人他所要传达一个讯息，就是说人或多或少都是无辜的，这个是他异乡人这个摸索他在所呈现出来的一个让我们读者感受到这样一个氛围啊。那么他是无辜的，到底谁犯的错呢？是社会犯的错呢，还是什么错？那么这个摸索呢？坦然地面对死亡，他实际上他可以免于死亡，因为当时的环境里面他可以不必死的，可是他坦然面对死亡。那么他在一段描述那个断头台的那样一个记那个回忆过程当中，他说这个断头台呢，非常的有点的修长，可是呢，它是非常的精准无比，也就是他掉下来的时候人头一定落地啊，然后他想到的时候一定会毛骨悚然。那么有关《思索断头台》里面这篇文章主要要辩证的就是说，把这个死亡这个法律规定应该把它废除掉，比如说从法律上废除死刑，所以它不是针对某几个人啊的特色，它是要全面的希望能这个死刑从此从法律条文中消失，就是我们现在所说的要废除死亡这样的一个诉求。然后有关哲学方面的思考，那他就提到在他的自己的杂记当中，他说呢，唯一可能的自由就是面对死亡的自由，你要去面对死亡，那你才知道什么样的自由。在这个最早的一篇文集是他死后才出版的，叫做《幸福的死亡》，也是他最早的早期的作品。他说我们必须要认清死亡。那么卡缪受尼采的影响很深刻，那么尼采基本上还是哲学的论述，那么卡缪是不但哲学论述，他自己有去体验到死亡，所以呢，他真的是走上这样的一个跟死亡擦身而过的这种感觉，就把它描述出来。那么薛西佛斯的神话里面，他特别强调说不准死亡，也就是说自杀是面对自杀的对立面呢，就是被处死啊。所以人呢应该活在这个当下，而且人要活在永继续活着。那么他也特别强调了，尤其在反抗者这个。这本书真的很精彩哦，它台湾好像只有早期从英文译来的，就是不完整。他特别在最后一章提到反抗与杀人这件事情，那也成为一部分。那他特别提倡就是说，人一定要团结，一定要团结力量，然后才能够去面对必然会降临的死亡。就好像我们从主力的这个故事情节当中就知道，人都会死。那我们是不是要跟恶势力妥协？这个属于有人以为说是纳粹，事实上它可以扩大解释，所有的恶都是人类的恶，或者人类会扩放的恶都是属于，不会造成你的死亡。那这是大概是说卡缪对死亡的一个反思。那么接下来呢，我就几张图片给大家参考。那么右上这个各位的右上方呢，就是一个路易16断头台上断头台的时候的一个当时的插画。大家看到他的头被拿起来是重的。那么左右下方呢，就是早期那个断头台的这个精致设计的一个情况。这是最新这个德国的一个断头台的设计。人是趴着躺，头在前面，然后呢卡到那个卡榫里面，然后绳子一放下来，就把它头落地。然后看到那个照片，那个照片下面有篮子啊，那个篮子就是装尸体。然后装头用，就是非常残忍的一个处罚。那么各位手上有一张讲义，这是我的有关断头台这个，我很快的念一段，第一段讲义。那个断头台大家知道不是法国发明的嘛，所以法国可以摆脱一些罪名。但是断头台这个名字是从法国来的。那断头台呢，是法国大革命著名的产物。法国人可以一边高喊博爱，一边整批处死政敌，一边又以人道之名设计出锋利的断头台。在法国这个大革命大恐怖期间呢，一年内从1793到94年就有20000个人头落地啊，惨遭断头台这个那个极刑。最著名的当然是路易十六跟他的王妃玛丽安多内特。那么估计根据法国他们自己统计的结果呢，死于这个断头台的就有40000人。那法国在1977年呢，砍下最后一个脑袋之后呢，才把它送进博物馆去。那么同学可以，各位可以到故宫里面去看各式各样的断头台啊，不止法国有。然
那中国的中国没有断头台，中国有楷模，你看一下中国的楷模，在清朝的，你看的是吧？因为它是清朝的服装。那有围观的群众，那有执行的人，还有一个刽子手拿了一个锋利的刀，刽子手所抓住那个头发，等刀子砍下去的时候，他还可以接住这个脑袋，非常残忍的一个东西。但这个人听说还是一个高官，只是国王，只是当时的皇帝不喜欢他，就这样把他凌虐，就把他处死。我看到一本明清时代的小说，民国初年的小说，它有一个叙述，我听的也是毛骨悚然。他说围观的人根本不知道今天发生什么事情，也不知道谁被杀，只知道有人被砍而已。他们一大早执行的时候，已经是一大早，是大清早，他们会去这个豆浆店呢买一个热乎乎的馒头，就等在旁边，等人头落地的时候，他们是一涌而上，就去沾从脖子里面涌出来的血，然后沾上去就吃下去，听说对这个哮喘非常有用。这是中国式的这个民粹，或者中国式的换一张，大家看不下去了。那断头台真的很恐怖啊！那我们看一下反对死刑，旁边不是第一个。刚刚那个黄教授也提到，是十年前那个我也大概我听了一场那个当时在东吴大学的演讲。那个死囚末日记，或者是死囚的最后一天啊，这样子的一个这本书是1829年雨果写的。雨果在他书中有这样的一个叙述啊，他说有三件事情是属于神啊，不属于人啊，也就是说包括那些不能改变的事、无法挽回的事、牢不可破的事。如果人类呢硬要将它纳入法律的话，将会造成悲剧啊。这是他在死囚日记用第一人称描写的，那时候他才27岁，那么他也是一样看到行刑，看到那个砍头的这个刑太震撼了，然后呢就设身处地以为自己就是这个那个死囚，然后写下这样一个书，3个礼拜就写出来，那本书非常的震撼，大概我们可以找到最有这个文学性而且最彻底的反对死刑的这样的一本书。那么在1851年6月21号，这个雨果的儿子是记者，然后也报道了死刑，然后报道太详细了，然后当局呢就要处罚他，要把他定罪。那么这个老爸的亲自出马，在这个法庭上讲了这几句话，他说这种残留的野蛮刑罚，这种古老不治的以牙还牙的法律，我终其一生与之搏斗，非常清楚的表达他的立场。我们看下一章。俄国的这个多斯托耶夫斯基，他自己呢也被判死刑，他是在1849年12月22号被判死刑，他运气真好，3分钟之后他被宣布特赦，所以他真的没死，所以他写下这个死刑的日记，这个书现在《白痴》这本书里面，他描述他猝死的被那个处以极刑的那个记忆，他说我们被带到莫洛夫斯基广场，在那里向我们宣读了死亡判决书，让我们吻基督受难图，折断我们头顶上的目标牌，又让我们穿上死前的白衬衣，然后我们当中有3个人被绑在柱子上等待处死，我们3人一组的被叫到前面，我在第二排，生命只剩下1分钟。大家也应该知道，耶稣也是被判处死刑的啊。然后他也讲了一句话，他说：“肉体上的折磨可以帮助人不去想到死亡，最可怕的折磨是确信要死，等着死。”这是我们在卡缪之前看到的。那这2个人都卡缪都非常的喜欢的作者，所以我想卡缪多少会受他影响。那么接下来我们请大家看一下。异乡人，我想各位手上可能刚好漏掉了啊，异乡人的文本并没有在各位手上，我很概念一下，这是卡缪第一次把他父亲去参加，一大早去参加这个观看这个一个歹徒被正法的经验，把他写在小说，这个故事写了3次，出现在他的作品3本作品当中，第一次呢是19
这个四一年写的，我念给大家听。这一阵子，也就是在这个书的最后两页了，161页的地方，就是墨鱼出的日文出版社。这一阵子，我想到妈妈跟我讲的有关父亲的事，我没有见过父亲，我认识这个人的轮廓，也许都是妈妈对我说的。譬如，他看过一个杀人犯被正法，一想到去刑场就浑身不自在，然而他还是去了。回家时部分的早餐呕吐出来，当时有点厌恶父亲，现在我明白了，那是很自然的事。我怎么没看出比正法实行更重要的事？毕竟这个人，这是人们真正感觉兴趣的唯一事情。如果我能出狱的话，我将要观看每一次的死刑正法。我想我怎么会这么笨，竟盘算的这个可能性呢？那这是他在他的这个小说里面特别叙述的地方。那我们看第二个叙述更详细，各位手上就有了啊。那么我请各位看一下这个前面开始啊，在他童年的时候啊，有一件印象非常深刻的事，这件事一直跟着他一辈子，甚至走进他的梦里，便是他的父亲大清早3点钟便起床，跑去观看一个著名的凶手被行刑的情形。这件事情他却是从外祖母那儿知道的。那个叫毕黑特的凶手是阿尔及利亚附近，沙黑勒农场的工人。他用铁锤击毙了男女主人和3个小孩，为了偷东西。杰克就是他卡缪的小时候的他自己在书中的名字。还小的时候曾这样问过。艾迪就是他舅舅，回答说是的，外祖母则说不是，但并没有多加说明。事发后，人们发现那些不成人形的尸首，屋子内沾满血迹，连天花板都有。最小的小孩还没断气，躲进床下，使劲地用他最后一口气，用手指沾着血在白墙上写着伊黑特。之后，这小孩还是死了。大伙便开始搜索凶手，结果在郊区找到他，形容呆滞傻愣愣的，当时整个舆论震撼不已，一直要求将他处以极刑，结果也就这样判定了。行刑的地点就在阿尔及利亚这个巴等等，我就不念下去了，我想这个是给各位参考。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看到的鼠疫。鼠疫的情况比较特殊，鼠疫其中有一个那个主角叫做大户，他是一个一个年轻人，然后父亲是法官，他是因为我就快速用故事来跟大家说明就好了。因为他真的没办法容忍每次父亲去在法庭上判处一个人死刑，他还去，父亲还邀请他去法庭旁观或者旁听啊。那么他没办法忍受这个情况，然后就开始跟他父亲一刀两断，就断绝来往啊。然后最后呢，他就愿意跑去协助这个被这个鼠疫感染的城市，他认为说这才是真正关怀人，以这个角度去看他，所以这也是可以让我们参考的地方。那我刚才提到，在这个《思索弹头台》里面，那个卡缪有关他父亲被去大清早去看正法的这个故事呢，也有出现过。好，那我们再看下一章。OK， 那下一章呢？就是有关卡缪人道关怀。那么我们刚刚大家也那个副主任也提到，就是说卡缪大概是目前法国最被推崇的20世纪的作家。过去卡缪在世的时候，跟他的一个好朋友，后来变成敌人，也互相不往来，最后还是非常的尊重的一个人，叫做沙特。那么两个人是亦敌亦友，然后呢，事实上互相尊重，那互相不同的意见。那当时卡缪1960年车祸死亡的时候，沙特还写了一篇非常感人的一个悼念文，在登在上面，这是其次。那么但是在1960年代，整个法国的舆论界一面的导向支持沙特，而不是会去支持卡缪。虽然卡缪在1940年代法国战后的时候是呼风唤雨，基本上是整个法国的意见领袖，可是呢，在哲学上，在文学上呢，他跟
尤其在哲学上，那我们知道当时流行的是存在主义哲学，那存在主义哲学当然就是由沙特所带出来的一批这个信众，那包括卡缪自己也公开说我根本不是存在主义啊，这样的一个背景。那么这两天我特别上 Google 一下， Google 你打法文卡缪的时候呢，它会出现1130万笔，那你打沙特的时候是850万笔，就被比下来了。那你打中文卡缪的时候，你会出现330万笔，那么你打中文的沙特的时候是143万笔，更长。所以这不是说按照 Google 的概念，而是说这个去年这个卡缪45周年的时候，整个法国也重新来思索，到底卡缪对还是沙特对？当然不是对的问题，而是说卡缪留给我们的比较有意义呢，还是沙特留给我们比较有意义？那我想刚刚的数字也就证明一切，卡缪给我们的更多的是思考，去思考他的人道关怀，以及他所作品当中不管不同形式的作品当中所呈现的人道作品、人道的关怀这一块。那这个有机会我们可以再详细的跟大家报告。那我举几个我阅读卡缪这几本书当中给大家一个参考。他说第一个，他说死刑是现实问题，不是学术问题。大家一直在探讨说死刑到底是这个该不该有或者是怎么样，可能大家都会考虑到政治问题但是呢，真正死刑最重要我们最核心的问题是说人死真的不能复生，他几乎没有任何的机会可以改正。我们都知道基督教还有这个最后的审判在上帝那里所以人死的时候他还没有完全被判死刑，即便他身体死了，可是他上帝那边他只要被上帝宽恕的时候他还是可以活的。那我们没有基督教信仰的国度里面呢，我们就没有这个可能性了，我们死了就死了，就完全没有。那我们中国的信仰当中可能死的时候我可以投胎转世，那投在哪去你也不知道，可是你的死还是跟着你到你的灵魂身上去，也不一定。那这是我们可以思考的一个问题。第二个，死刑是一种合法化的谋杀。吴坤庸在那个我们主编的一个世界文学里面有写了一个短短的序标题呢，我就建议他用这个标题。那这个标题呢，也就是说卡缪在辩证这个包括雨果在内，他在辩证就是说能被判处死刑一直到他被正法，事实上我们已经判他两个死刑，一旦你判他死刑他不可能逃出来，他就等死。然后呢，最后呢，他真的脑袋落地，所以他有两个死，但是他在还没死的时候，等待死的时候，那是更恐怖的一种等待，那是比死刑还凌虐的一种处罚这是我想他主要强调的。那么死刑是政府的一种暴力，这个从那个第一人里面提到，就是说每个罪犯呢多少都会有一点点无辜，那是无辜谁造成的？难道政府不要负责任吗？难道我们的社会不是共犯结构吗？等等的，那都有可能。那你为什么一定要把它这个用最极致的方式来处理它？当然，它应该受到惩罚，但是应该不是死刑，可能是监禁或其他的方向。那么最后他提到的，社会没有权利做出最后的审判。那么也就是说，我们这个社会，也就是我们授权给我们的政府，或者授权给我们的法官、法条、立法者去。做这个法条，那这个法条呢，很轻易的就会让一些比较坏的当权者为所欲为就是说凌虐他的同胞等等的这样的一个手段，这是卡缪最为没办法容忍的这一块。那在断头台诗，这个思索断头台的最后一句话，稍微我调整一下那个你的译文，他这样说的。而只要死刑的处罚还留在我们的法条里，那么无论是个人的心灵还是社会的善良风俗都将无法处于